比特币下跌了吗？还是会触底反弹呢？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，请随我看下去。我们可以先看到比特币 ETF 的流入数据，我们可以发现呢，最近 ETF 流入的数据一直都不乐观。我们自从2-3个礼拜之前呢，流入量就已经急剧的降低，跟我们之前在疯狂上涨的时候已经完全不同了。而且我们就可以发现呢，我们在昨天迎来了一波比较猛烈的下跌，其实就是因为 ETF 的流出。那我们可以发现呢，只要 ETF 它没有大量的流入，那比特币的价格就不会涨。我认为 ETF 才是决定目前比特币价格走势的关键。那我们再回到盘面上，我们可以发现呢，在日线级别，现在我们已经回到均线之下了。好，这代表什么呢？我们先把这个均线打开来看。那这套均线系统呢，我们用的是 EMA， 顾名思义 ，exponential， 它是有经过加权的，所以呢，这个均线它移动的速度会比普通的均线 MA 要来得快的很多。那你可以发现基本上我们在过去1年多以来的牛市行情当中呢，只要我们一跌破日线级别的均线，那其实就是非常非常好的底部，非常非常好的买入机会。你可以发现基本上我们只要每一次跌破均线的时候，那你可以观察我们如果当时在2万就直接说哈，那当然了，我们频道在当时至少在当时就是这么做的。其实每次出现呢跌破，它就是一个低点，很明确的低点，而且呢，从我们这轮牛市来看只要跌破这个位置就再也不会回来了。我们可以观察2万再也没有回来过了，那我相信我们这轮牛市也不可能回来，甚至我们下一次的熊市也不可能回来。那我们再看到我们当时呢2万5的时候，它也有出现这个信号，那当时持续的时间比较长，所以甚至我们的均线呢都变成了空头趋势。那当然了，其实我们在牛市当中呢，日线变成空头趋势的机会其实不大。行情往往都是绝处逢生的，当行情在疯狂上涨的时候，我们总希望我们有机会可以买入，但其实最好的买入时机点呢，就是趁它回调的时候。那你可以发现这2个位置呢，我相信2万5也再也不会回来了，至少这轮牛市不可能回来了。那我们再来看到我们之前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它当时也迎来了一波比较长时间的下跌。那但凡我们出现这种信号，它就形成了底部，而且再也不回来。那我们再发现其实这个位置也是的，我们当时在38600，也就是我们这一波上涨的起涨点，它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买入位置。那我们在均线之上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要不停的做多。当行情到达均线之下的时候，我们要考虑的是抄底。那当然了，有人可能子弹在前面早就打完了，当然你这样也是对的。不过如果你后面还有子弹的话，其实在这边也都会是不错的机会。那我认为这里会是最后一次机会，因为呢，我们这轮牛市其实这里是最后一次我们在前面有筹码堆积的机会。如果你说我们很显著的突破了7万了，我们到达8万、9万、10万了，那你不会有任何筹码堆积，我相信会拉盘的非常迅速，再也不会有任何很好的抄底机会。那即使这里它不是底部，它如果再往下的话，那一次的机会也会是一次非常好的机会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到威克夫的模型。其实我认为呢，我们现在在走的行情的结构呢，跟这个模型是非常非常的相近的。其实当时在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就是走着威克夫的再次吸筹，它不是普通的吸筹它是 reaccumulation 重新吸筹，再次吸筹。我们可以发现我们当时在2023年底、2024年初的时候，我们当时呢，其实我们就是针对我们下缘的支撑呢，做了一次的假跌破。你可以发现假跌破，那这个假跌破它就形成了绝佳的抄底时机点。其实，在威克夫交易法当中呢，里面就有一个章节，它特别的讲到，我们在多头走势当中呢，如果针对支撑做了假跌破，这绝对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当然了，我们讲这边没有用。不过，我们当时在出现这个信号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合约进场了。我们的现货，当然我们之前在这个位置有卖了一点点的现货，我们的现货也在这个位置去进场了。那我们在此处会不会有机会再出现一次呢？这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如果说我们针对的6万1做了假跌破的话，当然有可能现在还没有发生。不过如果未来发生的话，我认为绝对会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那当然了，其实以当前的盘面来说呢，你说确实没问题啊。我们前面这个箱体它确实是个吸筹没，确实是个重新吸筹没错，至少从后续的上涨就可以证明这件事情了。那我们这个箱体呢？
那我们必须说，其实目前来看呢，至少走到现在，行情还是走得不太妙的，因为毕竟我们供应还是很强，供应呢还是强于需求，而且我们是连续的供应，虽然说量呢有在缩小，但是它依然没有消失。那如果说我们真的要上涨的话，在一个吸筹区间，或者说 reaccumulation 重新吸筹区间呢，我们也必须先把供应给消耗掉，我们必须看到空头的量能呢不断的萎缩。各位朋友们啊，我们可以复盘一下，我们之前也是这样走的，空头的量能不断萎缩，多头才会有绝处逢生的机会。那我们现在很明显，我认为我们目前今天的上涨呢，涨了4%，它不足以逆转我们原本还是稍稍的对多头不利的结构。那当然了，我们供也没有消失，我们的空头量呢确实有稍微减小了，不过它没有像前面缩小至零。那我们还要再慢慢的观察一下。其实以当前的盘面来说，我认为确实是对多头不利的。那如果说我们针对的重要位置做下破的话，我认为我们应该保护仓位，应该要做对冲，部分的对冲，那取决于行情。那当然了，如果说我们供应消失了，那我认为就会是我们全力做多的时机点。那其实现在呢，我们可以总结一下，我认为我们最后走成这个再次吸筹的区间，并且向上的机会是稍大一些的啊。如果以结论来说的话，那当然了，我们要且走且看，行情走得越多，我们得知的线索会越多，越有利于我们的判断。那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如果你也想参与交易的话，非常欢迎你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，现在只要 KYC 入金$100就送你$30的现金，现金哦，就是可以提币的。那 OKX 的活动已经结束了，对，已经结束了，所以大家只剩下 Bybit 的这个活动，我认为非常非常的优惠。好，非常感谢各位，拜拜。